Adubus。Hello， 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我是玉峰叔叔，欢迎收看纳塔崩坏的新卡简评。如果你跟我一样期待这次的新卡包，别忘记点一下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动态喽。假设你常看我的影片却还没有订阅的，动动手指帮我订阅关注一下，就差你一个了。那由于官方今天把所有的卡片都释出完毕了，所以原定三集的新卡简评的内容将浓缩成两集。那我将会分成四个主战者、四个主战者的这样的形式，以及为了符合简评的这个重点啊，所以这次的内容会比较简单扼要一些。事不宜迟，我们马上就来看第一张牌吧。精灵部分，觉醒的大地，类型自然，12费66的体质。自己的回合结束时，如果本回合已经使用的卡片张数为4张以上的话，则会使自己手牌中的这张卡片消费减4。入场曲，本回合如果已经使用的卡片张数为4张以上的话，则会随机破坏4个敌方的从者。这张牌啊，直接让控妖直接起飞。对于控妖来说的话，在4费的时候要刷4次，根本就轻而易举。那5费的时候再刷一次的4次，6费的时候就可以直接踩出觉醒的大地。而这个踩啊，只会踩敌方的从者，真的有够强。但别忘了，自然精灵啊也是相当会堆叠那个连击次数的，所以对于自然精灵来说的话，也是很好的补强。那如果你觉得很难堆叠到连击的次数啊，你将在牌组中放上金卡呢奶，整件事就直接迎刃而解。所以这张牌属于 A 类，控制结场铺场为一体的强牌。回旋镖精灵，类型机械，二费二的体质，羡慕曲。下个自己的回合开始时，随机将一张消费最低的机械卡由自己的牌堆抽取到手牌中。这张牌啊，直接帮你必拉机械缩一重，光是这点就值得机械精灵放满它了。可以直接让螺旋铁腕达米安在六费的时候直接准时飞起来。B 类机械精灵必定放满的核心，深之斧力士，六费四四的体质。入场曲，给予随机的一个敌方从者与敌方的主战者各3点伤害。凭良心讲，因为现在的牌啊都越来越破格的关系，所以这张牌就会显得蛮普通的，属于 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妖精的石碑，四费护符，倒数三，自己回合结束时给予全部自己的妖精+1/+1的效果。入场曲，召唤两个妖精到战场上。光是入场曲的这个效果啊，就让这张的精灵石碑是四费可以铺出2222的从者，其实还蛮不错的。但对于现在的精灵主流牌组来讲的话，并不适用。一类特坏妖精牌组啊，会考虑的一张牌，妖精参谋，五费三四的体质。入场曲，增加两张妖精卡片到手牌中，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与自己手牌中的妖精卡片张数等量的伤害。体质蛮普通的，而体系也跟现在的主流牌组不搭嘎。唯一的优点就是 Nezuko， 属于 D 类特化的铺场妖精会考虑一张牌。刃叶精灵，类型自然，二费二二的体质。入场曲，使这个回合中已使用的卡片张数以自己战场上的自然卡片张数获得等量加的效果。场上有几张的自然啊，就可以算作多堆叠几次的连击。那由于它本身也会算进去的关系，所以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对于自然精灵牌组来说的话，选用这张可以帮助刷低觉醒的大地这张红卡，而且因为二费的关系啊，也可以把魔法清泉公主给踢掉了。属于 B 类自然精灵啊，必定选用铁甲独角仙，类型机械，一费一一的体质。本身具有途径，以及交战时，如果自己的场上有其他的机械从者，则会获得+1/+1的效果。入场曲，本回合中如果已经使用的卡片张数为4张以上的话，则会召唤一只铁甲独角仙到战场上。因为这张牌啊，会干扰螺旋机镖精灵必拉机械缩一重的这个情况，所以我认为这张牌啊不太会选用，属于 D 类机械妖的非环境用牌。林内穿梭，二倍法术。给予一个自己的从者+1/+1与途径，以及攻击时如果对从者进行攻击时，在计算伤害之前会给予目标从者与这个从者攻击一等量的伤害的效果。这张牌啊，能力给的很多，感觉很超值，但精灵的从者普遍攻击一低，效用并不到特别的大，而且这类的牌啊都不太会热门，属于 C 类有强度的非环境牌。精灵总结，这次机械体系的牌啊都设计都蛮好的，机械要很多很强力的新的卡可以帮助抽率，而且也有一个不错的斩杀的手段，强度应该差不多坐落于 T2 的位置。而红卡啊，觉醒的大地啊，对于自然妖的帮助也是挺大的。在宝石兽退了之后，这张猩红啊，渴望可以撑起整套的自然精灵牌组。只是自然妖精跟机械妖比较起来的话，就少了一些可以直接绝杀的手段，还是太依靠奥姆尼斯了。
所以自然妖的强度啊，我推测是在 T3 的位置。那其余的牌啊，就跟妖精体系比较有关系，那几张牌啊，就比较可有可无了。那我希望这两张牌是为了之后的版本作为铺垫，让纯妖精的牌组再次伟大。那其余的像是密林妖啊，应该还是保持在 T3 的位置，而甲虫克妖应该会依然在 T2 的位置。巫师部分，钢铁魔兽莱科罗埃，类型机械，18费55的体质，融合机械卡，与这张卡片进行融合时，使这张卡片的消费一融合的张数减二。本身具有守护以及入场曲，使自己的机械从者全部返还至手牌中。召唤与应该能力而离开战场的卡片张数等量的生产器械到战场上，给予自己的生产器械全体途径与加 X 加 X 的效果。X 为与这张卡片融合至张数的一半，小数点后无条件进位。由于它会小数点无条件进位的关系，所以最好的融合次数是单数的会比较好。这张牌还蛮微妙的，很简单的直接拿贝尔福特来做比较好了。融合五只啊，让这张牌直接变成八费。那你八费的时候准时拍出啊，还必须要回收机械从者才有可能跑出生产器械来做个途径，而途径的体质是44跟44，除非你本来就有下过魔导机械术士啊，然后接着你要扣一排的生产器械，才能铺出一个比较好看的场面。所以这样相比较起来的话，就会觉得前置作业差非常的多，就多了很多，然后效益也没有到特别的好。莱科罗埃啊，吃掉你的机械牌之后无法帮你补牌，所以这张牌啊真的要抢，你必须要构筑在你有很多很多的抽牌手段，才能够使你在提前六费时候排出，不然你合了很多张牌之后啊，只单单拉回了一到两张的从者啊，真的是浪费掉了这个融合的效益。属于低类机械巫师可以考虑用牌。终结的魔法二费法术，如果这张卡片的魔力征服次数为5次以上的话，则会由原本的命运抉择转变为随机将一张巫师从者卡由自己的牌堆抽取到手牌中，给予自己的主战者到回合结束为止之前每当自己使用机械卡时抽取一张牌的效果。伊莎贝尔的咏唱，随机将一张巫师从者卡由自己的牌堆抽取到手牌中。坦特阿的反叛，给予自己的主战者到回合结束为止之前每当自己使用机械卡时抽取一张牌的效果。这张牌啊的主要的效果啊，就是之前的连锁呼唤，那它也增加了一个可以刷征服的效用。可是这个坦特啊的能力啊就比较受限了，因为它是要机械牌才能抽牌的缘故，降低了纯征服轴想要带这张牌的欲望。当然你也可以把坦特啊的效果当作不存在，可是心理上多少会有一点不公平的感觉。那这张牌啊，就是前者所提到的机械轴需要的抽牌手段，所以这张牌是属于 B 类机械巫师必定放满。大地魔女，类型自然，二费一三的体质，入场曲，抽取与自己战场上的护符数等量的卡片。这张牌如果放到自然牌组当中的话，可以直接看作是二费一三的体质抽一张牌，但对于自然巫师来讲的话，并不太缺抽率的手段啊，所以这张牌就没有到特别的必要。而护符能抽牌的性质啊，也可以让图印牌组选用，只是会有爆牌的风险，就要看你构筑要怎么样做一个调配。属于低类自然巫师的非环境用牌，境界魔导士，二费二二的体质，入场曲，增加一张土之魔片卡片到手牌中，进化时土之秘术给予敌方的从者全体两点伤害。土之秘术二由原本的两点伤害转变为四点伤害，指定的土印啊，盼了许久，终于有 AOE 的手段了，而且啊，最高还可以做到全场四点的结场，真的还蛮不错的，算是替补了灵兔法师退了之后的空缺，而且还更胜灵兔法师。B 类土秘术巫师必定放满。地朗之环，类型土之印，领费护符，羡慕曲，如果自己牌堆中的卡片张数为20以下的话，则会召唤一个守护者巨像到战场上。这张土真的还蛮棒的，有玩土印的人应该会知道，当你四费里维，然后五费直接没地牙的时候，你的手牌数量啊会直接炸裂。那有了这张牌的出现啊，可以防止你这个常炸裂的情况，而且也可以让土印的上限啊更加提升。属于 B 类土秘术巫师啊，必定选用。冰雪魔法师，类型自然，五费四五的体质，入场曲，如果自己的战场上有护符的话，则会将一张卡片收回到自己手牌中，并使一个攻击最高的敌方从者变为雪人。不管是土印还是自然牌组都可以选用，但就是针对环境用的啊，只有当环境变成很多很多的单只的大怪才会选上它。属于 C 类有强度的非环境牌，魔术巨像，九费八八的体质，结晶二土之印，入场曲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三点伤害。
本身的入场曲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6点伤害。这张牌超明显就是魔法一级的取代物，甚至还比一级强的地方就是你不用再花一费去排土印。B 类土之印牌组必定选用吸纳之术，三费法术，使一个生命值为2以下的敌方从者消失。如果自己排队中的卡片张数为20以下的话，则会由原本的生命值为2以下转变为使一个敌方的从者消失。抽取一张牌，因为本身会抽牌的关系，它又是一张法术，所以还蛮适合给征服巫师作为使用的。而其他牌组啊，会想要放的原因就只是针对性用的啊，就是用来对付刚毅夜符之类的牌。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巫师总结，这是小部分的增强了机械牌组。而自然巫师来说的话，有一张的风暴元素石，可以帮助叠加来历的次数。那最重点的就是这次大幅增强的土印。土印的基本牌啊，都比上个版本强了一个档次，所以土精英牌组渴望可以冲击到 T2 的位置。而这次啊，最惨的就是征服巫师牌组了，因为退了狂信者的关系啊，九院巫师啊没有像是之前那样的霸道，而新增的牌啊都是抽牌跟绿牌的手段变得很多，只是让你更容易将九院抽上手，所以九院强度跟之前相比来说的话是有下降的。那我觉得这次的设计师啊，真的是有在动脑，因为所有的巫师牌组啊，强度都往 T2 来靠齐，这点真的蛮不错的。原本 T1 的九院下来了嘛，那土印在 T3， 然后直接往上升，那自然跟机械走啊，目前都是战规于就是也是差不多会在 T2 的位置。龙族部分，狂涛蛇颈龙类型自然，六费五五的体质，入场曲资产对战当中啊，给予自己的主战者，当自己舍弃手牌时，给予随机的一个敌方从者与敌方的主战者各2点伤害的效果，主战者无法叠加此效果。入场曲如果自己的 PP 最大值为10的话，只会获得不消费 EP 即可进化的效果。进化的话不亏体质，进化时会舍弃一张自己的手牌，并抽取2张卡片，如果舍弃的卡片为自然卡的话，则会额外再回复自己的主战者2点生命值。龙族终于有全新的流派可以玩了，只是这张牌的强度要看现在的弃牌的卡片有几张才能够推断。而我先剧透一下，就是包含蛇颈龙在内的话，这次新增的新卡总共有5张的弃牌，再搭配上的翱翔龙人与聪慧的龙人之术师啊，总计有7张的弃牌，那以总数来讲的话就是21张，感觉这个纯度还蛮不错，但是就缺少点火候，因为就是只靠这一张的蛇颈龙来作为支撑牌组的强度的话，还感觉不够力。你没有抽到蛇颈龙就有点炸裂了，你必须其他的基底牌也要有一定的强度。就目前而言的话，蛇颈龙为主轴的气牌龙算是比较娱乐玩玩而已，属于 B 类，气牌龙必定放满。拱合金装甲龙类型机械，4费43的体质，入场曲给予敌方的主战者2点伤害，给予一个自己的其他机械从者加二攻的效果。光是这个入场曲会打头的效果就值得你去选用了，而且还多送你一个加二攻超强的节奏。只要你是先攻的时候啊，直接跟巨铁龙人作为搭配啊，很容易就直接贴到这个加二攻，根本就是如虎添翼。B 类机械节奏龙啊，必定放满。繁茂的剑龙类型自然，5费55的体质。本身具有途径以及入场曲，舍弃一张自己的手牌，如果舍弃的卡片为自然卡，则会获得守护的效果。谢幕曲抽取一张卡片，就连不是气牌龙的牌组啊，都可以考虑带它。B 类气牌龙必定带满，蛇龙之气一费法术，舍弃一张自己的手牌，抽取一张卡片，如果觉醒状态已发动的话，则会由原本的抽取一张转变为抽取2张。为了快速的抽率啊，都能够选用这张牌。对于气牌龙来讲的话，这张牌是 B 类必定选满的一张牌，而其余的龙族牌组的话，应该是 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治愈龙骑士4费26的体质，如果这张卡片因能力而被手牌中舍弃的话，则会回复自己的主战者3点生命值。自己的回合结束时，回复自己的主战者3点生命值。这是一张超奶的龙族抗快的牌，但是效用就仅此而已啊，就比较算是拿来防守用的。属于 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玄棍龙人类型机械，6费44的体质，结晶一倒数3，自己的回合结束时增加一张生产器械卡片到手牌中，入场曲召唤3个生产器械到战场上，因为可以让手中充满生产器械啊，所以也很适合跟气牌龙做个混搭，你可以把手中的生产器械都弃掉，比较不会亏手牌。而搭配入场曲啊，等于说会是四只虫的缘故啊，大家快要遗忘的龙之财宝啊，又可以再度拿出来玩了。B 类机械龙、财宝龙、气牌龙都可以选用。岩锤甲龙类型自然，
二费二二的体质入场曲，舍弃一张自己的手牌，随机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一点伤害。如果舍弃的卡片为自然卡的话，则会再额外给予敌方的主战者一点伤害。谢幕曲，抽取一张牌。B day 弃牌龙必定选用龙人的突袭。三费法术，如果这张卡片因能力被从手牌中舍弃，则会抽取一张卡片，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六点伤害。直接把基本卡龙之怒吊起来打。B day 弃牌龙必定选用龙族总结。设计师啊，终于想到要帮龙族想新的玩法了。自然龙啊，保持强度多了一个弃牌的分支，这个想法啊真的很棒。只是我感觉啊，最终啊还是得要种树再种一个版本，因为纯自然龙啊还是太完整太强了。而我最满意的就是机械节奏龙啊，直接大幅增强。二费、三费、四费的新的机械牌啊，都是各个精英。希望这样的补强啊，可以让机械节奏龙啊至少稳定可以在 T3 的位置，然后上看 T2。而我这边还有一个想法，就是龙族的牌啊，感觉超适合跟中立牌自然与机械作为混轴的，因为有一些的新卡啊，都能在手牌中填充生产器械，特别的适合跟钢铁与大地之神作为融合，而且啊，又可以达到弃牌的这个效果，说不定可以通通混在一起做一个神奇的混轴。虽然感觉不强啊，但是我认为还蛮好玩的。那这次的龙族设计师难得的也有带脑欸，拉强了机械节奏龙，让自然龙也不用再补强，直接多了一个气牌增加多样性。这版本的设计师是不是都换人做做看呢？目前我都还蛮满意的。主教部分，崇光信仰者，四费一无的体质，本身具有守护，与敌方的回合开始时，依自己战场上有守护效果的从者数，获得加二攻的效果。入场曲，帮我强化8，召唤一个崇光信仰者到战场上，因为会算上本身的守护的关系，可以直接把这张牌看作是一张35的从者。那又因为就是盾教的构筑的缘故啊，它非常容易在先攻的情况下排出，直接变成一个55的从者。再浮夸一点，就是搭配到普特的机咒，直接变成一个75的从者。那更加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它并没有说会失去这个加攻的效果。等于说这张牌啊，经过每一回合敌方的回合开始时，它就会加攻，所以只要对方解不掉，它就越变越大只，直接无限成长。而爆魂强化的这个入场曲效果啊，也是内建的八费两只55的从者，有够恶心。B 加类盾教啊，必定放满。辉耀灵属族，类型自然，三费二二的体质，入场曲。如果自己的战场上有自然护符，则会获得+1/+1的效果。入场曲使自己的护符全部减少一回合倒数，光是第二个能力啊，全部护符减一回合倒数啊，就有它的独特性了。还记得上次 DLC 的那一张牌重进的实现吗？跟这张牌搭配起来简直是绝配。而对于自然教来说的话，用这张牌配上一只圣域跟图坦卡门也都是相当的合理，且如果你能降到黄金之中的话，也能解决掉卡场的问题。属于 B 类自然主教啊，可以考虑选用巡礼之道。二费护符倒数时，每当这个护符的倒数效果因自己的能力而减少时，召唤一个神圣猎鹰到战场上。入场曲如果为第五个回合以上的话，则会增加一张崇敬的教义。入场曲如果为第五回合以上的话，则会增加一张崇敬的教义卡片到手牌中。如果为第十回合以上的话，则会由原本的一张转变为增加两张卡片到手牌中。神圣猎鹰三费二一的体质，具有疾驰崇高的教义。二费法术使一个自己的护符减少两回合倒数，并抽取一张牌。以新环境来讲的话，能降倒数的牌啊真的很少，不然就是那张牌啊会一次降太多冷却了，所以目前来说的话，这张牌啊不太好用。D类降倒数牌组啊，可能考虑使用奇光修女。二费二二的体质，本身具有守护以及入场曲爆能强化5，召唤一个咏唱镜魂之狐到战场上。召唤一个咏唱镜魂之狐到战场上，咏唱镜魂之狐倒数1。谢幕曲，召唤一个守护仙狐到战场上。守护仙狐是一张五费四五体质，具有守护的从者。回到卡牌本身，主教啊终于有一张222的守护的牌了。 B 类盾教啊必定选用天会圣鸟。三费三一的体质，入场曲召唤一个咏唱野兽公主的呼唤到战场上。爆能强化6，使该护符减少3回合倒数。野兽公主的呼唤倒数3。谢幕曲召唤一个神圣猎鹰与一只圣炎猛虎到战场上。神圣猎鹰就是前面所说的三费二一的即时鸟，那圣炎猛虎就是四费四四体质的白板。那
那这张牌啊，顶多就是可以跟耶拉教做个搭配。可是准时拍出这一张的天会之圣鸟的话，也是六费的时候才会发力。其余的像是自然教啊、盾教啊、还有机械教啊，都不太可能会考虑这张牌。分类平等的制裁，二费法术，使一个敌方的从者消失，回复敌方的主战者5生命值。露娜表示，前期的时候啊，抽到啊，拿来结场啊，真的是强无敌，但是不适合像是自然主教跟机械教作为使用。不然的话，你后期抽到这张牌时，你为了就是控制对方的场面，会直接把对方的血量直接补满，还蛮搞笑的。H 类娱乐牌主教总结。这次虽然说有新增盾教的新玩具，但依然都是强铺场的类型，没有补上比预期还要强的抽卡的手段以及结场，所以玩起来一样会很被动，就只能一昧的就是架盾给对方解。所以盾教的话，可能还是会保持在 T3 的位置。那值得注意的就是，这次由于有新卡机子狂人1v2加入的关系啊，机械主教的强度有很明显的增加，再加上搭配到了机械编神女的能力啊，可以让整个上限再进一步的提升，所以极有可能会登上 T1 的位置。而自然教啊，虽然有新的红卡作为选用，但是我觉得这张牌啊，我想象起来没有到很强，所以自然主教牌组啊依然会在 T3 的位置。最后伊拉教的部分啊也没有很显著的提升，所以也会维持在 T3 的位置。中立部分，爱之歌演唱者三费二三的体质，入场曲到下一个自己的回合开始为止，给予敌方的主战者或一个敌方的从者给予的伤害即转变为零的效果，攻击给予的伤害与能力给予的伤害都会转变为零。这张牌很有趣哦，它可以直接让对方的攻击无效化一回合，包括对方的主战者效果哦。我非常喜欢这张牌的设计。那因为这张牌的加入啊，战术上会更有你来我往的感觉，属于 C 类有强度的非环境牌。浪漫寻宝家三费二三的体质，入场曲如果自己手牌中有机械或自然卡，则会舍弃一张，并随即将两张与舍弃掉卡片拥有一种以上相同类型的卡片由自己的牌堆抽取到手牌中。这个简单来讲的话，就是如果你舍弃掉双重类型的从者的时候，你有机会就是两种类型的牌都抽得到，也有可能只抽到其中一种。那么对于需要抽绿的牌组啊，都可以放这一张牌，特别的适合弃牌龙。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智意的画家。二费二二的体质，入场曲指定一个自己的机械从者或自然从者，并使一张与之同名的从者卡加入到自己的手牌中。B 类自然或机械流派会考虑选用。侦探推理，六费法术，抽取三张卡片，随后给予一个敌方的从者 X 点伤害 ，X 为自己的手牌张数。异阳子，侦探调查的强化版本，但就还是费数太高太重了。N 类。很普通的一张牌。那么本期的新卡简评内容就这些了，下一集就是最后一集咯。我是玉峰叔叔，我们下回再见咯，拜拜。パーティーの始まりですね。あったかハートを届けます。ご飯の時間だよ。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すごいです。ごめんなさい。キョコタン食いしん坊さん、どうなっても知りませんよ。拘束しちゃいますよ。やりすぎたらごめんなさいね。眉ですよ。まあ素敵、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アンリミテッド、お手伝いできることありますか。この首、花弁のごとし華やかに舞い、鮮やかに切る。私が戦を彩ります。ごきげんよう。お見事、なんと乱世を彩る。散りゆく命、花のごとく。を彩る、を彩る、を彩る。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不妨点下订阅关注我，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资讯哦。我是玉峰叔叔，我们下回见哦，拜拜。